哎，这个今天多了一个小伙伴，他居然打算冲着我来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布兰。其实啊，我对电车啊并没有太大的兴趣，但是现在这半年里面，我的朋友陆陆续续都换了电车。空气进步。到目前为止，说真的，没有哪一台电车会逼得我觉得，哦，这个电车我非换不可。大概是我最近车开的也比较少，也或许是我对电动车的了解真的没有很多。但是呢，这毕竟是个趋势嘛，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会陆陆续续的先从我朋友身边的这些纯电车开始试起。那我们旁边的这一台 Solterra 是吗？等一下，对，它叫。那我们旁边这台 Solterra 呢，就是我们那个阿良，感谢阿良无偿的把他刚交车两三天的 Solterra 呢，就借我们开。其实这是我第2次开了啦。这个Subaru的 Solterra， 他上一次从他们的经销商那边开了一台蓝色的时候，我就去绕了一圈，而且绕了不小一圈，也是绕到龙潭这边来。那今天这一台就是阿良的，总共开了2趟，有些心得可以跟大家分享哦。把这台车子我开的感觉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知道了这个 Solterra 它跟 Toyota 的这种 BZ4什么，反正有一台双生车啦。其实那台我也没有看过哦。那这一台我倒是比较熟。这一台我知道它跟 Toyota 那台有几个地方不一样，就是首先 Toyota 那台是单电机的，没有四驱，然后没有天窗，就差这几个地方。从外观来讲，这台车子的外观用了很多的防刮材质，车身上面有看到很多的是钢琴烤漆的镜面跟白色，所以整个车子看起来颜色会很复杂。但是它的这些用料跟它的制作习惯，虽然挂了 Subaru 的 logo， 但是呢，你习惯的 Toyota 是什么样子，其实它就是什么样子哦。即便它的售价已经到了180，听说明年开始要变190哦。那因为是电车，它前面已经没有这个进气门，就变成一个实心的撞风罩的面积哦。然后再看侧面，它用了很多折线，我是觉得线条有点多了啦，就是这边是白的，这边是黑的哦，很多这样的地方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在一个像 RAV4 的这样的构造跟线条里面，尽量把它捏了很多的线条出来。当然看起来会比较有新鲜感一点啊，但是好不好看就见仁见智。这台车子呢，它是双色的，我知道它有单色的，就是车顶跟车身是一样颜色的，但是这样就很怪，因为这台车子是有天窗的，所以它的单车色会变成怎样？如果是单色的话，那不就变成这个是白的，这个是黑的？我不晓得了，反正这台是双车色的，双车色是不是还要加钱的哦？然后它的轮子啊，它轮子是用了20寸的，看起来是比较霸气的，但是不晓得是不是因为用到20寸的关系，声音听起来胎噪声特别的明显。然后尾翼这边这一个很像是 Lexus 常用的伎俩，有没有？也用在这里的，这边下面就是装饰品了。然后它的尾翼啊，这边2块，然后一个溜背，溜背到下面这边来，还有一层小小的尾翼。这个溜背造型啊是很帅，但是这样就得牺牲一个，我们刚刚有发现的哈，就是因为它溜背斜的比较下来，所以其实它这个已经是升到最高了。哎，没有啦，可以这么高了啊！如果是这样，应该就没事了吧？哈，整个掀背它虽然斜哈，它要开到不会打到我的头，就大概要开到这么高。但是这个高度，我想女生如果再稍微矮一点的话，可能就会有点障碍。电动的尾门这是有的。哎，它有没有那个啊？好的，它没有。然后我们来后座看一下好了。这台车它是有配全景天窗的哦，所以从后座这样看起来视线都很通透。但是因为这台车一样又加了阿良喜欢的蛮黑的隔热纸哦，所以还是觉得暗暗的。特别是现在太阳快要下山了，用料质感就是 Toyota 的标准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这边有2个 Type-C 的接口哦，让你后面都够用。然后也有出风口，然后呢有调节的。门饰板这边用了很多的钢琴饰板，然后跟银饰条，只是它这个皮的配色蛮有自信的哦。它这个皮的配色是像有点咖啡，又对，就是咖啡，而且没得选啊。据我所知，这个咖啡色是没得选，就只有这个颜色而已。这样很有自信的，像我就不是很喜欢这个咖啡色啊，要不然你给我全黑也好啊。内装哦跟外观啊，我觉得都不是我们试这台什么 Solterra 的重点。重点就是这样一台 Subaru， 应该是 Subaru 第1台纯电车吧。那这台车子因为是阿良的哦，会陆陆续续跟大家分享。而且你也知道阿良他是身为一个租赁汽车的主管，所以呢他的里程数都非常的高。所以如果你们对这台车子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先追踪一下我们阿良的频道。外表跟后座的空间都大致讲了一下。我觉得最重要是跟大家分享一下这台车开起来怎么样，好不好？走。100几？不是我的啦，但是好像是180还是190，忘记了。
我们现在看到的方向盘以我习惯的坐姿大概调整的是这样子，但是这个是我迁就于显示萤幕的关系。如果正常的话，大概调到这里，这样子我看过去的萤幕是完全不会受遮挡。但是你要调高一点的话，其实它也没多少可以让你调，它只有这样子而已。这样。虽然一开始会觉得这个方向盘好像比较往下沉，但是习惯了之后也还好。萤幕它离的距离有点远，而且呢字有点小，看起来是有一点吃力的。右边这边有一个硕大的萤幕，连接 CarPlay 没有问题，然后导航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导航反应非常的快，但这一块萤幕应该不是 OLED 的，像这一块我觉得它应该就是 OLED 的，这一块就不是 OLED 的，因为只要是它亮起来的时候，甚至整块都是亮，会亮灰灰的，所以晚上的时候这一块萤幕会一直是亮着你的，这一点会比较困扰一点。这边所有的按钮都是触控式的，包含你的冷气的运作方式大小声，然后空调的运作方式，这边全部都是。这边比较复杂的这边这个呢是它的车道维持的开关，这边是定速的开关，那这边呢是它的跟车模式，这边巡航控制模式跟一个叫做适应性巡航模式，这个我没有玩出来是什么差别。下面这一颗呢是它的跟车 ACC 跟车的距离调节，左边这两个呢是定速的时速加跟减，当然上面这个呢也是定速的开关，开启跟关闭。那每一按一下呢，它增加1。如果你长按的话，增加5，以这种方式来调节它的速度。那下面这边模式是控制这边面板的控制，这样是停。好，这样这边就是它的菜单的选择，左右切换，这边蛮多的。其实这个距离真的是有点远应该在这个地方会比较刚好一点，但是它做的比较远。然后下面这边呢，就是它的音量键，大部分我记得音量键都在右边但是 Toyota 的好像是在左边。那据我所知，这一个界面呢 ，Toyota 跟Subaru都是完全一样的。那这台车子里面还有黑顶棚，配下面这个是像编织布一样，有点北欧风。这边看到是2组的记忆座椅，窗户锁然后车门锁，然后右边这边有自动头灯的开关，然后后尾门开启的开关，就这样。那这边看到的这边就比较没摸手的地方，除了排挡杆以外，它的排挡杆是用按压式的如果是低的话，是踩着刹车的时候往下按，然后呢往右转，它就会跳到低档。N 档呢是直接按一下，它就跳到 N 档了。那这个我是觉得质感还可以再好一点。然后倒档的话呢，就是按往左压，它就是倒档了。那同时它也会启动它的360度的摄影机跟后方的摄影机，并且2个后照镜都会往下倒。然后如果你要 P 档的话，就直接按这个，它就直接 P 给你看。启动电源在这里，它会不会亮？原来它会亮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像置物盒的地方，还蛮特别的它做了一个半透明的，看到了吗？半透明的，里面有一个像是放手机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放无线充电板，真的是再适合不过了。在这边放零钱有一个好处，就是放零钱之后，你过弯就不会太急，因为很吵，超吵的。然后这边呢有一个 Type A 的出口然后盖起来就略略的可以看到里面的东西。好，这边还有一个储物空间也是蛮大的，像卫生纸放这边我就觉得非常的适合。眼镜阿良在这边放一个眼镜，这边还有个点烟器的插座。还有这边有另外一个 Type C 的接口，所以整个来讲，这边你不管是要充电，你要放东西，真的是空间非常非常的多。家庭用车嘛，不是公关车，所以那个私人用品就比较多，请多多包涵然后看完这边上面下面的置物空间，我还没有完，这边还有2个大大的置备架，置备架后面这边还有一个小抽屉的地方可以放东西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么大的空间可以继续放2层，所以这个地方放东西的地方真的是。收纳空间真的是无敌啊！看着我这种老车车主，真的是十分的羡慕这边可以前后拖。这边如果你不放杯子的话，前座一个门上面有2个杯架，所以真的是空间非常非常的多。好，上面这一块看到的就是它的后照镜，它用的是电子式的后照镜，就是后面是摄影机的。不管是白天或晚上，特别是白天效果非常的好。那如果你真的不习惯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切回来原来的这一种镜子的模式，所以不会有适应性不良的问题。但是刚才说了嘛，白天晚上显示都不错，唯一让我觉得比较不习惯就是它的角度比较窄吧。
也可能是因为摄影机的关系哦，因为我们如果是镜子的话，是从这边往后放。你停车的时候，如果有一台车子刚好就是塞在你的贴很紧的话，你就只看到它的 logo， 什么都看不到，这一点比较不习惯一点。哦，水平，这是什么？放大，这已经最广了。这是什么亮度？哦，可以切亮度。上下，哦，已经最低了。这边有个麦克风，刚刚有试过几通电话是在车里面接的，蛮清楚的，不会有太大的压力。然后这边呢，这一个设计，蛮不错的。除了说黑顶棚，然后有这个黑的遮阳板之外呢，它的这个化妆镜，哦，拉开之后，这个灯是从这边照下来的。为什么会说它设计的不错呢？就是它这个盖板上面啊，还有个小缝，如果你有什么 ETC 的卡啦，是可以插在这边的哈。还有一个放卡片的空间，并且两边都一样哦，正副驾驶座都有。好，然后它的天窗很妙的是，我一直不知道它的天窗怎么开。这个吗？啊靠！不是啊，我这里是梁啦，看起来是梁，只是它这好怪啊，它的玻璃居然可以从这边跑过去。所以它上面是完整的一块玻璃耶。然后内装介绍完了，太阳也下山了，我们来跟大家聊开起来是什么感觉吧。这辆车采用的是双马达的4轮传动哦，但是在转向上我没有感觉到4轮传动带来的利落感，反倒是防滑差速器的介入很 nice， 这点让我很印象深刻。全速域的 ACC 在静止之后踩下油门便会再次的启动，并且跟上。它的车道维持似乎很喜欢偏向右边，这让我有点不太放心，并且在雨天或者是忽然有车插入的时候，或者是比较复杂的路况，系统都会即刻的提醒你接手。短暂2天的使用下呢，这套 ACC 系统并没有取得我的信任。另外值得一提是，配备的智能头灯能够提供宽广的照射角度，并且可以自动的避开前方或者是对向的车辆，照亮指示路牌。动力的方面，它的电门反应跟油门类似，但它的扭力上来的很快。虽然没有变速箱，但是在短暂的熟悉之后，可以预测扭力出现的时间点，即便在过弯的时候，也不会让你觉得不敢踩油门。因为没有引擎的震动跟变速箱的换挡，所以整个力道的涌现就跟没有镜头一样。直到这个软绵绵的底盘会通知你，该收油了。而我会说它软，而不是说它飘，是因为它的重心很低，但是悬吊偏软。在过弯的时候，4个轮子就像架在轨道上，但是呢，悬吊却是晃得厉害，像提拉米苏一样。车子里面的隔音非常好，加上贴了太黑的隔热纸，使得听觉跟视觉与身体的速度感产生落差。结果就是晕，是的，连开车的我都晕。那以上就是今天试驾体验一下这台18路的 Sotera 的心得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因为今天的时间比较赶，而且我们其实行驶的距离没有很长，接下来会跟阿良开比较远的地方，再跟大家测一测它到底它的里程消耗怎么样，然后呢充电的效率怎么样，各项的使用心得，也可以追踪我们阿良的频道哈，他应该会陆续跟大家分享这一台 Sotera。那我们今天的心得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